欢迎欢迎欢迎这么多来自五湖四海的师傅、父老乡亲、叔伯兄弟。现在，我们就邀请这次比武的2位主角出场。首先出来的是高明。 接着就是佛山赞生堂的梁壁。比武开始。毕少爷那几招真是厉害啊！快、准、狠，兼而有之，真是叹为观止啊！是啊，其实都不用怎么打，一看那姿势，毕少爷赢定了，你说是不是啊？不对，我觉得毕少爷武功独一无二，能打败他的人呢，现在还没有生出来呢。
你们要再说啊，所有的人都要出来和我比武了。那好事还怕人知道啊？是啊，我不是怕人知道，我是怕我爹知道。我觉得真够奇怪的。你这么喜欢武术，应该跟你爹关系好才对啊，怎么反而像敌人一样势不两立？谁让我从小跟他关系就那么差？你以为我想啊？什么时候的事啊？小的时候我很喜欢一条狗。有一次呢，我和爹出去采药。阿碧啊，不要走太远了，小心一点。知道了。阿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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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碧。在你大哥很小的时候，我已经发现他的性格有点古怪，很难使人明白他心里在想什么，也很难分辨是好还是坏。我宁愿阿碧怪我一辈子，我也绝不会冒险将咏春拳传授给他。那你为什么这么做？阿旺其实是一条很忠心的狗，它为了救我，所以才被野狗咬得奄奄一息。我不忍心见到它那个样子，所以……那后来，你有没有跟你爹讲这件事啊？爹就是这样，他想明白的事，你不用讲他就明白；他不想明白的事情，你讲10000遍他也不明白。可就为了这么件事，让你们父子这么多年不和。我觉得挺不值得的。误会何止这一个，不知发生过多少次呢？不过我也知道无仇不成父子嘛。哇，哎，这下厉害啊！哇！哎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打两臂的时候也要像这样啊！是，哎，这样打就对了。再用点劲儿嘛，你没有吃饭呀你？再用劲儿啊！和儿，哎，爹，和儿，你这儿这么热闹，在干什么呀？没有，这阵挺闷的，就叫这个小子参加什么武术大赛，消遣一下嘛。武术大赛？和儿，你这什么时候能把心思放在这儿？这里边的事情没那么简单吧？啊，爹，知我者莫若你呀！双方以10分钟为1回合，若一方
被打至认输，掉下擂台，或者没有力量再上，都当败方论。比武者必须正面对敌，不可以从后面攻击，违反者一律取消资格。现在，比武开始。占了个不错的位置，现在有好戏看了。干嘛，高明？想打死他呀！第一回合，高明胜！哎，这小子好样的！梁斌，你不能再打了，这样很危险的。不就30块吗？咱们不打了。梁斌，咱们真的不打了，好不好？我从乐口福里拿钱，咱们不打了。啊，梁斌，梁斌，你回来！哎呀！龙老爷，哎，什么都不用说了，高明，什么时候都说你高大威猛，有点用的。爹，我是不是很有眼光啊？刚才这个家伙打了梁碧那小子，你也看到了吧？梁碧那个家伙刮了我的胡子，这个仇我今天一定要报啊！和儿，你找高明来比赛，只是为了向梁碧报仇吗？是啊，是啊。和儿，你要找梁碧报仇，就这样是不够的。爹，你这样说，难道你有办法？这样，就让爹给你拿个主意，怎么样？爹，你说了算，儿子全听你的。唉，高明啊，一会儿上了擂台，我要你输给他。啊？什么？哎，不是吧，爹？你在说笑话吗？外面形势那么好，怎么会输给他呢？我儿压了他。和儿，不是说好了让爹给你拿主意吗？是啊，但是也不用输给他那么离谱吧，爹。我，和儿，你难道怀疑爹的主意吗？高明，龙某的话你都听清楚了吗？清楚。哎，小馒头，你看，荣金胜，想不到他也来了。是啊，
连他爹也一块来看了，龙鹤啊，一定觉得他赢定了。如果你要毁灭对方的话，就一定让他感到骄傲，骄兵必败嘛。要让他感到得意洋洋、自以为必胜的时候，就是出手杀他的时候。两臂赢了！两臂胜！是啊，让一个堂堂的男子汉屈居人前，的确是不好受啊。高明，我这次让你故意输给梁璧，你以为我是出于一时考虑吗？我没这么想过。那你又知不知道，今天这所有的事情，都是我为赫尔争口气的一步棋呢？哼，高明，我告诉你个秘密，梁璧这次之所以能够中途出赛，最后顺利地进入决赛，并且获得冠军，所有的这一切，都是我龙某一手安排的。是龙老爷你安排的？是啊，一直以来，我一直派人暗中疏通，收买了梁璧所有的对手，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要让他当冠军。我要让他自满自负，不知道天高地厚，最后自食其果，这样比打他一顿还要痛快。哼，他欺负了我的赫尔，我就要毁了他的一生。高明啊，我知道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医治好你的妹妹。你放心，只要你好好的为我做事情，我龙某一定不会亏待你。多谢龙老爷。
怎么了？你不舒服吗？虽然你不会说话，但我知道，你认得哥哥，是不是？小翠，你知不知道，我每次见到你，我的心都很痛。我知道，你对哥哥很好。你快点好起来，哥哥带你回乡下，好不好？小翠，你笑了。你听懂我说的话了？小翠，你是不是听懂我说的话了？啊？高明，龙老爷，你去准备一下，我要去见一个人。知道了。啊。哎，七哥。赖三和这两个兄弟在赌场欠了我一大笔钱，啊，还一直没还，所以呢，我就让他们做场戏，引你出来，就当做是利息吧，啊。我已经来了，你找我干什么？不是我找你，是另外有人想见你。七哥，你想怎么样啊？你不是说找毕少出来谈事情的吗？谈？你们欠我50两，又怎么会是谈谈那么简单呢？啊？高明，你跟梁璧交过手，觉得他的武功怎么样啊？虽然他不会梁赞的咏春拳，但是他学了很多不同的拳法，也算是一个不容易对付的人。那你觉得凭胡文带几个刀手，能杀得了梁璧吗？不可以。其实我这次派胡文去杀梁璧，是想来一个一箭双雕。一箭双雕？这次我叫胡文出手，如果能杀了梁璧的话，那是最好。不过，就算是胡文失了手，我也要让梁璧坠入一个万劫不复的境地。高明，我要你跟踪他们，趁机下手杀死胡文，把这个罪名嫁祸给梁璧。知道，龙老爷。毕少爷，打得好，打得好，打得好！这帮坏小子找我很吃亏啊！
阿妹啊，你今天到底怎么了？怎么这么心神不安呢？我心里还是有点不踏实。哎呀，你知道我上次有这种感觉是什么时候吗？是娘死的那天。毕少爷，坐下吧。毕少爷，怎么了？赖三儿，你说话呀！济南，我，济北，哎呀，小馒头，你就别问我了，我不知道。你们，小馒头，我杀人了。荷儿，你就放心吧，爹已经为你完成了最大的心愿。梁璧他今后再也不会跟你作对了。孙武，胡文呢？在里面啊，在那儿。车队长，胡文今晚到这儿来是干什么呢？我不知道，不过前几天我发现他有点古怪，所以特意安排孙武暗中留意他究竟在搞什么鬼。想不到现在事情会坏到这种地步啊！你怀疑胡文是奸细？不错，前几天清查鸦片的时候，我已经怀疑有人通风报信。孙武是我的内弟，剩下知道真情的只有胡文了。孙武，你们抓到什么人了？我们今天抓到一个人，据他口供讲，现场还有一个叫七哥的人，让他逃走了。什么？七哥？据他说，今晚七哥安排胡文来，本来是要杀一个人，谁知道失手了，反而被对方杀死了。胡文来杀人？他杀什么人？胡文要杀的是梁璧。梁璧？老爷，姐夫，为什么都站在这里啊？是不是阿碧回来了？阿碧走了？走了多久？他去了什么地方？你们都说话呀！老爷，毕少爷他真不是有意的，你给我让开！姐夫，梁璧他不会杀人的，还是查清楚再说吧。查？现在人都走了，你叫我怎么查？如果他没有杀人，就用不着鬼鬼祟祟躲起来。他现在走了，整个佛山都当他是畏罪潜逃。我带他回侦缉处，还有案卷。如果落在其他人手上，到时候帮都帮不了。你说我应该怎么做？走开！是不是要我动手啊？才叔，老爷，哼！才叔，你没事吧？小馒头，小馒头，小馒头，爹，小馒
馒头，厉少爷呢？小馒头，外面的风声很紧，才叔，我爹知道没有？我明白了。这接下来啊，咱们也只好是走一步说一步了，啊？嗯。梁师傅，啊，车队长，你是不是觉得这里不对劲儿啊？我知道你始终不相信是梁弼杀了胡文，不要紧，换了是我也会回到这里，看看能不能找到什么蛛丝马迹。车队长，谢谢您能理解。为人父母的，有谁不对自己的儿女爱护有加呢？梁师傅的心情朕中明白。况且这件事的背后，我始终感觉应该另有文章。梁师傅，你放心，于公于私，我都会把这件事情查得清清楚楚，不会让令公子蒙上不白之冤呢。那真是多谢车队长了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要赶快找到那个阿七，免得被别人趁虚而入，节外生枝。小翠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怎么会这样？来，我带你去看大夫。走，大夫，她究竟是什么病？就是怀孕了。大夫，你再说一次。小翠别的病没有，只是怀孕而已。小翠，你告诉哥哥，到底是谁做的？到底是谁呀？是不是私家的？是不是王虎、段庆、符振东？难道是贺少爷？小翠，是不是龙老爷？医生，我要出去一下，这些钱麻烦你看住我妹妹啊！好，没问题。龙金生，你给我出来！住手！高明，你进来吧。你们都下去。是。高明啊，我知道你现在的心情，你现在一定很愤怒。可是你想过没有，事情并不是你想象的那么坏。
那你有没有想过小翠？她只是个小女孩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高明，你能体谅一下我的心情吗？高明啊，你是我最得力的左右手。既然事情已经发展到这种地步，我想正式娶小翠为妻。什么？你要娶小翠为妻？对，我的赫尔你也看到了，他成不了什么大器。我很需要一个有实力的人来接我的班，而你是最合适的人选。你放心，我会对小翠负责的。为了小翠，请你原谅我。来，原谅我。只要你肯答应，这里的一切都属于你。来，原谅我。求求你，我是真的喜欢小翠，我怎会做出如此糊涂的事情啊！我求求你，千万别杀了我！我求求你，高明，我求求你，看在小翠肚子里孩子的份上，你就饶了我吧，高明！别开枪！住口！住口！你住口！别动！高明，别动！别开枪！高明，饶了我，饶了我！千万别啊，高明，饶了我！你把枪放下！放了我妹妹！好，你杀了她！你开枪杀了她！开呀！别啊，高明！要么把她杀了，要么就选择你妹妹。你想清楚了？你看清楚了吗？来人，往死了打！振东，留着这两个人就是我的祸害，抓紧时间把他们两个给我杀了。连小翠儿杀了，无毒不丈夫，怎么着？你手软了吗？对龙老爷发话，我手下绝不留情。走。动手！傅师傅，你听我说。你不用说了，你说什么我也不会带你去佛山的。为什么？傅师傅，傅师傅，我求求你！哎呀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小伙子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如果傅师傅你不答应我，我一辈子都不起来。小伙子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高明。哎呀，可惜呀，高明啊，我们练武的人喜欢独来独往，不习惯有人跟着。傅师傅，你带我去佛山吧，我不会拖累你的。高明啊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的意思是啊，如果你喜欢学功夫的话，可以跟着我，反正我现在也没有徒弟。你喜不喜欢学功夫啊？我喜欢，我喜欢。
您让我做什么，我都愿意。那好吧，以后你就跟我学功夫吧。多谢师傅。来，给我。这个孽徒，是我把他带来的，我亲自把他送走。这个地方虽然是荒郊野岭，没什么人来，可是你们这么多人，太张扬了。你们早点回去吧，回去跟龙老爷说，等我把事情办妥了，自会跟他有个交代。但是什么？我的决定你还有意见？不敢。那赶快走吧。啊，走。师傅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还会叫我师傅，还需要问什么呢？我们毕竟师徒一场啊。咱们大家把过去的恩恩怨怨一笔勾销。那个姓龙的，他要杀你们，你带着小翠儿赶快离开这儿，最好别回佛山了。那你呢？唉，天下之大，还能没有容纳我的地方？我现在是单身一个，不像你，还有亲人。你赶快带着小翠儿离开吧，要是让龙金胜的手下看见了，那麻烦可就大了。好，师傅，那你保重。好，走。梁师傅，七哥被我们抓到了。啊，真的？当时他亲眼目睹，杀胡文的不是梁璧，是另有其人。姐夫，我就说嘛，阿碧是不会杀人的。梁师傅，这几天让你奔波劳累，实在是抱歉了。车队长，真是多谢你了。你看，又讲外人话了。哎呀，坏了！阿才，什么事？老爷，我让毕少爷逃跑了。什么时候？你没告诉我。老爷，事情是这样的，我担心毕少爷被嫌疑的事情不能澄清，又怕老爷您再大义灭亲，把毕少爷送给车队长他们，我就让小馒头陪着毕少爷连夜赶到火车站，让他想办法逃走了。哎呀，阿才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太过分了！姐夫，其实才叔这么做也是为了毕少爷好啊。也是啊，梁师傅，既然现在已经水落石出，你呢就别责怪易管家了。哎呀，老爷，我们俩要是现在能赶到火车站，说不定能把毕少爷给拦回来呀。好了，事不宜迟。走，追！小翠！不要！龙金生，来人！老爷！高明，你还我妹妹一条命！你们都还站着干什么？把他杀了！我给你们一人1000块大洋，杀了他！
哎呀，高明，高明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高明啊，求求你！我龙金圣人一生都没有求过人呢，高明，我求求你放过我，都怪我一时糊涂，做了这么多的蠢事，我求求你，高明老弟，你大人有大量，挖开一边饶了我，饶了我吧，高明啊，高明！哎，高明，高明，别，只要你放过我。 我的这些金子和这些钱，全都给你，全都给你。这些钱可以换回小翠的命吗？啊！高明，别，你听我说，高明，你当初千辛万苦的来到佛山，不就是为了过上更好的日子吗？你现在的机会来了，我有一样东西送给你。 钥匙，我几十年的积蓄都在里边。高明，只要你回心转意，我所有的东西和我在佛山的生意地盘，我统统的都给你呀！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今天早上。爹，你到底关不关心我？我不关心你，你搞到杀人这么大的事，你有没有找过我呀？你就这么一声不吭的走了，你叫我怎么关心你啊？你知道我是被人陷害的，你知道自己是清白的，那为什么还要走啊？为什么还要走啊？因为你问都不问，你要我去侦缉部。才叔相信我，小馒头相信我，为什么你不相信我？你怪我不相信你，阿比，你从小到大就只会闯祸。我说的什么话你会听啊？我真的不相信自己的儿子会去杀人。阿比，你这么冲动，你还能怪我不相信你吗？好，说到最后，你还是不相信我。我真是想不到，你已经20多岁的人了，还是不务正业。你弟弟阿春，他比你小，都知道为自己的将来打算。你告诉我，这么多年来，你想做什么？你知道我想做个武术家，可你不肯教我。我不是跟你说过，我不肯教你是因为……我不用你教。你看不起我，我会用我自己的武术超越你。你说我不想教你咏春，是因为看不起你。是。